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时光。昨天公推的西班牙让 1.5 球红了，狮子头也是五红四。欧洲杯这个比赛周首战大红。我说了，欧洲杯、世界杯相关的比赛一直是我的舒适区，争取努力欧洲杯再次连红一周。今天带来一场欧洲杯的预选赛，葡萄牙 vs 斯洛伐克。这场球机构的开盘思路和昨天西班牙基本一致，都有对上盘水位做压低处理。压低的值虽然没有昨天大，但参考昨天的盘路，今天也一样，大概率上盘。本场主推葡萄牙让 1.5-2 球胜，